Om Namo Rangkamwa。优美的传统歌声，听众听得如痴如醉，随意在朗恩基金会前的草皮上席地而坐，歌手跟听众之间完全零距离。我们在思考说，如果朗恩这样的一个草皮，然后有一个寻宝市集，也有音乐市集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让族人去享受到古调，享受到来自台湾的音乐。每周星期六下午，朗恩基金会都会举办寻宝市集及新开创的免费音乐市集，邀请兰屿在地及台湾原住民歌手表演。台湾族歌手桑美娟吟唱传统歌谣多年，认为耆老是族群珍贵礼物，趁着他们还在，要多跟他们努力学习。在还看得到耆老的时候，最美丽的音乐、最美丽的故事、最美丽的传统，我们都要很努力的去把它留下来。我希望我们达悟的歌能够被听见、被喜欢。这次安排在地歌手及远从屏东来的台湾族歌手，不同的生活环境培育出迥然不同的族群乐风，让台下听众感受山与海的音乐文化滋润。记者夏美丽大胜台东来与采访报道。